对我回话都勉强，没必要勉强。继续下去无所谓吧，相互照应就没其他，也算一种地久天长。我们的爱情怎么能这样，睡在一起却像邻居，不想来往，陌生人可能都比我们强，不快乐都不用假装，我们的幸福怎么能这样，面对面独处像分组同一间房，亏欠时间的终究用寂寞来补偿，我们都不傻，没人想开第一枪。开第一枪。